人骂人骂什么？笨。我想了一下，因为我怕他骂脏话。妈妈骂人骂什么？吃大便。就说你这个人为什么要那个啊？我为什么自己讲2个字？把人家的字讲走，现在先丑一哦，下次就知道了哈。好，来，运动品牌有什么 ，nice。什么 Nike 可以吗？可以，来啊，再来啊！我不会输的。洗澡这些洗哪里？屁股大。我以为你要结束了，结果居然有一个大，真的太棒了。动物园里有什么？大猩这个很简单哎，动物园可以再来。然后疯人变词穷，动物园里面有什么？马盖。像马来貘。太难了，我想说，盖，你还有接到，你还有冰箱里面有什么？狼。我想说章鱼烧。打开冰箱新的世界了。大海里面有什么？生什么？海？深海吗？神仙鱼哦，我以为神经病。大海里面有什么？海开头全部都是2个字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你撑着，可以的。大海里面，鼻孔里面有什么？鼻屎。对。过年结束去哪里？台北101。旁边的世贸一馆。2月9号要去台北101。旁边的台北国际书展。新月展它快来参观我们的台北国际书展哦！今年的折扣有很多哦，买6本书就有7折哦，无论新旧。对，不管新书还是旧书。不就是一个上班的日子吗？我以为我们正在讲欢乐的事情呢。没有。累了。